这里是轮式拖拉机源头生产厂家，生产单缸25、35小型轮式拖拉机，以及4缸504、604、704、804等轮式拖拉机，支持各种定制、加装、推头铲、装载铲、挖机等功能，真正实现了轮式拖拉机一机多用。源头生产厂家，一台也是批发价，需要可联系。